都知道佛罗里达吧？说不想闲人，那是真不想啊！一个巴掌大人的小城市，不仅造美国的反，说自己要独立，完了还敢对出美国大兵向美国宣战。奇葩的是，打了不到1分钟就宣布投降，就这还要求美国得给他们赔偿10个亿。更奇葩的是，他们闹这出的原因就只是因为堵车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今天球哥就带大家来了解了解。海螺共和国是位于美国佛罗里达州南部一个叫基韦斯特的城市，它距离美国的迈阿密约207公里，是美国本土最南端的一个城市，面积不算大，只有约19.2平方公里，人口约2.5万人。基韦斯特作为一个海岛城市，不用多说，肯定景色优美，气候宜人，在上个世纪就是个著名的旅游胜地。尤其是在美国1号公路修建完了以后，200多公里的路程，很多地方呢也就只有一条公路这么宽，两边都是汪洋大海，于是跑来这里看日落就已经成了不少迈阿密人的保留节目。另外，海明威就曾在岛上住过很长一段时间，期间还写了不少作品。不仅如此，甚至连前总统杜鲁门在这个地方都有做度假行宫，当地人还称它为小白宫。说实话，靠着旅游业外加渔业，当地人的日子过得非常舒服。虽然是离美国本土远了那么一点儿，开个车呢来回都得好几个小时，但又不是不能去，这路上就当看风景啊。但不出意外的就得出意外了。美国政府呢，在这唯一的公路上到处设卡，搞得路上堵车，当地人不乐意，直接宣布独立，翻身要做主人。别的国家独立呢，都是为了人民，为了民主，但海螺共和国不一样，人家是因为堵车。好家伙呀，不愧是佛罗里达的城市，搞首相是有这么一手的。1号公路作为基韦斯特市去美国本土的唯一一条公路，重要性不言而喻。他们的旅游业就靠着这条公路把客人带来呢，结果美国政府却在上面到处设卡，这又是为啥？因为基韦斯特离美国呢只有200来公里，但距离古巴区只有170公里，这也就是说，不少的偷渡客、走私贩子等就借着基韦斯特当做进入美国本土的跳板，肆无忌惮地涌入美国，这搞得美国政府有点难受。为了整治这个问题，于是他们就在1号公路上设立关卡，检查车辆和人员，严防死守。本来呢，这是一件好事，但问题是，这设立了关卡又得一个一个的检查，导致唯一公路经常发生大堵车，一堵就好几个小时，排队的车辆甚至能排到30多公里长。本来来回一趟就很费时间，现在再来这么一遭就更长了，大半天的时间都得耗费在排队上，完了进去出来都得被人质疑是不是美国人，所以也导致原本络绎不绝的游客都不大愿意来了。毕竟能旅游的地方这么多，不差你一个。游客不来呢，基韦斯特就赚不到钱，就是在断人家财路，可不就跟你闹了。再说了，一开始因为这事儿吧，市长就反映了很多次，想要撤掉关卡，但得不到回应，后来告上了法院，打起了官司，那还是一样，关卡撤不了一点。美国政府设关卡断了基韦斯特的财路，还怎么反应呢？就是不听。当地人呢，当然不干了。好，既然你不管，那我来管。从今天开始呢，别再叫我什么基韦斯特了，请称呼我为海螺共和国。我正式从美国独立了。宣布完独立后，当地市长还拉着一群吃瓜群众，还宣布要和美国开战，拿着水枪和面包就准备冲美国在这设的海军基地。还没等大兵们做出反应后，刚冲到基地门口的市长又宣布自己投降。整个过程呢，连1分钟都不到。说真的，这一连串的动作在所有人看来就是个笑话，甚至他们投降后还要求美国赔偿10亿美元，也没有人真的以为美国会给。不过呢，被这么折腾了一番，闹得全国都知道了，美国政府还是默默地把所有关卡都给撤掉了。而之后的基韦斯特，虽然他们的独立压根儿没人承认，但他们像是玩嗨了，不仅整出了国旗、货币等等，还把每年的4月23设为国庆节庆祝活动，就是大家一起玩水枪。甚至美国举办一些峰会时，哪怕没被邀请，他们自己也会想尽办法企图混进去，来宣传自己的周边产品。后来美军来这演习，当地又是几百人浩浩荡荡的把美军拦下来，而他们的武器呢，也是熟悉的水枪和面包。直到美军承认不质疑海螺共和国的主权，才成功进岛。这几次向全世界打的广告，吸引了一大票对他们好奇的游客。而美国呢，对他们这些行为呢，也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对他们而言，只要赚到了钱，能按时交税，想怎么抠还都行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，你发财的小手给俺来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